大家好，我是大成。天冷了，该喝羊肉汤了，所以大成哥吃巨资，30块钱一斤的羊腿肉90块钱，10块钱一斤的羊骨头，饿死。羊肉汤安排。首先，我们把羊骨头和羊肉放到盆中，加入没过羊肉的清水和一点高度白酒，浸泡6个小时以上，泡出血水。现在天冷，一不小心我泡了16个小时，但是夏天绝对不能这样，会臭的。把羊骨头捞出来，凉水下锅，加入葱、姜、料酒，开锅煮3-4分钟，把血沫撇干净，捞到温开水中清洗干净，放到一大锅水中，加葱姜，大火煮5-6个小时以上。羊肉捞出来清洗干净，切成块备用。盘中放入屏幕上的大料和1小把干花椒，加入开水浸泡10分钟，清洗干净，倒进一个料斗里边。没有的话可以用纱布。5个小时的时候下入羊肉和料斗，继续煮上1个小时。40分钟的时候把料斗拿出来，下入切好的白萝卜、胡萝卜，煮20分钟，这样能有效的增加香味，去除膻味。出锅前2分钟放几片当归，这个当归一定要洗干净，要不然上面很脏。把煮好的羊肉切成大片，放入碗中，加点香葱、香菜、蒜黄、盐、鸡精、胡椒粉，浇上热汤就可以开喝了。用我们新乡话说，真带劲！羊肉汤1天1夜，终于可以喝到嘴里边了。大家看一下这真材实料的羊肉啊，我们自己做的，这么大块，看着过瘾不？这才叫羊肉汤。我们在外边喝那个羊肉汤啊，那只能说羊肉汤啊，真材实料的，这汤味太浓了。怼一口羊肉，非常的烂乎。想要吃的过瘾，喝的过瘾，我们还是自己在家里边做。就像我昨天自己去喝那个羊肉汤啊，12块钱一碗，里边羊肉可能就1小勺，太贵了。我们自己在家里边做，实现羊肉汤自由。天冷了，在家炖一锅羊肉汤，一家人一喝，暖暖和和的，舒坦。用我们新疆话说，喝的真得。看着大片的羊肉，肯定有很多人说这个羊肉汤它不白啊。这个羊骨头，不管是羊骨头还是猪骨头啊，他们吊汤第一遍汤的话，肯定都不会白。第2天、第3天再吊汤的话啊，它才会发白。如果谁跟你们说第一遍汤就特别白，像奶一样白啊，那是胡扯。自己喜欢吃辣椒放辣椒啊，喜欢吃醋放点醋啊，按照个人口味添加。这个羊肉啊，因为我们是汤里边没有调味，所以说这个羊肉非常嫩，一点都不柴。The 味道 very beautiful， 太香了。大家在家里边啊，一定要试一下，大成哥哥强烈推荐。这个羊肉汤呢还有半锅，我们今天一共花了120-130块，但是够我全家人喝2天了。大家喜欢这个羊肉汤吗？喜欢的话可以在屏幕上扣1，或者现在杀过来跟大成哥哥一块儿喝。好了，我们这期就到这儿。大家还想看什么网红牛台，欢迎在评论出来，大成哥带你去吃或者教你做。我们下期见，拜拜！不能浪费。